月12日是赵薇的42岁生日。作为大学同班同学兼多年好友的黄晓明为赵薇送上生日祝福。黄晓明晒出赵薇小燕子旧照海报，笑称其为镇店之宝。黄晓明晒出赵薇小燕子的旧照，送上祝福，镇店之宝生日快乐。照片中是赵薇的成名角色小燕子的剧照，大眼灵动，精灵古怪，望着镜头笑容灿烂，网友也纷纷送上祝福。有一个姑娘，她有一些任性，她还有一些嚣张，生日快乐。那个姑娘，小燕子姐姐生日快乐，你的哥哥肖剑给你送来祝福，请接收。黄晓明为人真诚善良，具有社会责任感，他用低调的公益心回馈社会，是身体力行的慈善践行者。他不仅为慈善脚踏实地地做实事，更带动不少亲朋好友关注慈善，给很多人带去阳光和正能量。在生活中，他很开朗，而且为人大度，不会斤斤计较小的事情，很懂得迁就女生。